哇，好漂亮的艺术螺贝壳啊！在我们这里，渔民的话都会把它用来抓章鱼啊，就是用绳子把它拴起来放到海里面。章鱼最喜欢钻这个洞里面，如果没有贝壳的话，都会用罐头瓶子也可以抓章鱼的。哦喂，爽啊！你看我们这里的海水像不像马尔代夫啊？非常舒服。哎，像不像海胆啊？这个是植物界的海胆啊，不是海洋界的海胆。风吹的话，它会满沙滩跑的，特别像海胆。你看，你看，黑鲷啊，不新鲜了。好大的毛蛤蜊啊！想不到还有这个东西捡哦。这个贝壳也漂亮啊，墨鱼骨头可以当药材，磨成粉可以止血。新鲜啊！那一只腿不知道去哪里了，这么大，最起码得有3、4两吧。不等我来就死了啊！哇，又白又干净的。哦，这个浪够大。哎呀！哦，哎呦！哇，牛尾鱼和这石头长得太像了。今天的浪非常大，都被打了一些东西上来。哎呦喂！哇，你看，你看，你看，好大的鱼被打上来啊！哇，这个浪太吓人了。哎呦喂！我的妈呀！哈哈，这起码有20斤吧，最少都有10几斤了。哎呀，我的天，我拉上来手都是抖的。哇，比上次那10几斤的鱼都大，起码有6、7百块钱啊，这一条。你看像不像淡水鱼啊？这么大，最起码都够我吃1个月了。去比一下，你看看，浪太大了，把鞋子都打烂了。这个个头起码都管我们吃个把月。哎呦，哇，真的很重。今天本来是出来拍风景的，什么都没带，都不知道怎么带回家哦。鞋子也烂了，不过这条鱼就管我买好几10双鞋。你们好，我是阿聪。今天的潮水一直到晚上才会退干，所以本来想出来拍一些风景做片头的，也意外收获了这一条深海巨物。我真的是第一次见到这么大的鱼，最起码能值6、7百块钱吧。我的话4、50块钱肯定要的，等一下都不知道怎么拿回去，就这样抱回去吧，肯定是整条是最靓的仔。好了，那我今天就分享到这里，感谢你们收看，拜拜。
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聪。我们的虾干啊，都是自己的渔船深海捕捞的，上一次就等了2个月，所以现在618的活动有30到100块钱的超大优惠券，兄弟们就拼命的去囤货。如果还没有领到优惠券的兄弟姐妹，今天下午3点钟在百度直播。昨晚天好像崩了一个口一样，下了一个晚上的暴雨。打了这么多好东西上来，上杯。大暴雨过后，他们都是张着嘴巴呼吸的。哇，还有蛤蜊啊！咦，哈哈，像喷什么东西一样，对不对？又来一个。又来一个，像这些搁浅快挂掉了吧？来找一点，像这种的话特别多，还没有装到沙子底下，一下刀就挖一个这么小的，像瓜子一样。这个灶头不好。都是这么小的，这个可以带。咋都是这么小的呢？你看这么多都是小的呢，这个大的。啊，这里有个，哦，这个大。哇，这个也大，又来大的，起码是这样才过瘾嘛。别这样说，等一下就没有了。又来哦，2个。哇，还有一个这么大的蛤蜊，就这样平铺着。好重啊！你看这里正在握沙子，你看我的眼力多好，这么小都能发现它。暴雨过后集体搁浅啊，好多，发财了都。不知道还有没有螃蟹嘞？等一下再挖一下这里看还有没有啊？啊，上面这么多生蚝，哇，看吧，一垒一垒的，好像那葡萄一样的。这都是被那个浪给卷上来，埋了一头在下面。再往下面又挖了这么多呢，这些都是小的，我不要的。再往下面很多的，前面又有一群。今天这是发财的节奏啊！你看，张大嘴巴呼吸啊，都张大嘴巴呼吸。这里，个个都张大嘴巴，快挂掉了应该。啊，你看，都是张大嘴巴的。这些都是生蚝来的，个头非常大。啊，对，密密麻麻，全部都是生蚝，好像树上长果实一样的啊。哎呦，大海真的晨曦啊！袋子都绑在上面，这个东西也是个海生物来的哦。哎呦，黏黏的。哎呀，你看，缩得很快啊。青蟹哦，这么大。回家了，回家了。大半桶了，捡都捡了爆桶哦。我已经来到海边了，不同的季节、不同的天气，呈现出不同的景色。像今天一样特别漂亮啊，天空很蓝。从那里面爬出来的
四角红，一来就发现一个这么大的，你看很凶哦。有皮皮虾，刚才游得很快啊。今天好多皮皮虾嘞，你看，巨龙，杀人很痛的。又来2条，这里，哎，这只大，哇，好肥啊！我又看到一条了。今天咋这么多皮皮虾啊？想跑啊！你看，这条小一点。喂，在这里再等一下，看看还没有搁浅。这里，又来一条。在浪里面还是用手套好抓一点，搁浅的话用夹子就好抓。又来，看，不要被它扎到了。哎，好像又有了。啊，这里。哎呀，抓到！哎呀，好了。啊，这里。哎呦，太深了，看不到了。好多啊，隔几分钟就有了。哎，这里，哦吼，那浪一下子盖过来就看不到了，捡都捡不赢。这，啊，你看，对吧？又来一条，好多的。啊，这里，我明明都看到了，一条接着一条，太爽了。这条是被打上来的，它会不会打洞的哦？你看，这是刚刚搁浅的。啊，我们看一下，抓了这么多石头蟹、波沙子，这是被海浪打上来的网笼啊。看看有没有什么东西在里面哦。哎，这里你看，对吧？石头蟹，嘿嘿。啊，还有你看，这太丑了，这不要。哎，这里还有，你看好多，这个也不要。都是石头蟹，我都不想抓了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聪。如果今天不是一群皮皮虾被打上岸的话，收获很惨淡。在后面呢，都是发现一些石头蟹，所以不想找了。然后靴子也进水，不好走路。好的，今天就先分享到这里吧，啊，拜拜。海天一色特别的漂亮。先捡2个蛤蜊先。这时候的蛤蜊特别多，就刚刚退潮，还没有潜到沙子底下。这么大，这些障碍物的旁边，蛤蜊啊、螃蟹是最多的了。这个小的，啊，你看随便一摸就有了，你看随便一摸就有了，这是小的。哎，这里有大的，这里一排都是啊。
发财了！你看，一排都是，下面还有，又3个。啊，这里，这里，这太小，好多就是太小。你看，对吧？都太小了，一伸手就有了。你看这么多小的，你们不知道，以为我找到的都是大的，小的没拍而已，浪费时间。哎呦，吓我一跳！这么凶，兰花蟹，这个时候很贵哦，可以卖80块钱以上哦。这一只也是，好多小鱼仔。又来一只。今天的螃蟹还挺多的，像这种品种的螃蟹啊，平时很难见到啊。你看这里又是一个洞，太深了。死的石头蟹。这么丑，你看，全身都长满了青春痘。石头蟹来的。嘿嘿嘿。这么小的市场，本来是想让它带路，看它回到哪个洞，想把它一窝端了。一只皮哥跑得这么快，哎！兰花蟹就是漂亮，好大的洞啊！那我来了还跑？哦，这么小！你看，静海区的螃蟹真多，各种各样的都有，就是太小了。这青蟹哦，今天就找到这些，收获真不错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聪，今天就分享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聪。在赶海之前，先跟大家讲一个通知，618活动从昨天开始的，在直播间兄弟们一拍就是2单3单，因为优惠券实在是太大了，30块到100块钱不等，门槛很低。像这么大的活动，我应该早就通知大家的。我一开始的想法是说，我以为只要我开播，你们就会刷到，但是结果在昨天直播间里面，很多兄弟说都不知道的，所以我今天正式通知大家。今天下午2点30分百度直播哦，大家卡点过来，优惠绝对是平时的好几倍，就是为了给大家囤货的，回馈一下大家，希望到时候能见到你们啊。那现在先去赶海吧。这天气赶海舒服哦，不要打雷就好啊。蛤蜊，这里还有2个，还有1个，这么多。来这里，哇，这里，太小了，看到吗？这就是蛤蜊了。又来一个，像这么大就可以带了。一起捡啊，放在这里一起捡。有感觉的哦，啊，一般挖到的话就有一种咔嚓的声音。哎，这。
这么多。有时候挖到那个贝壳，还以为是蛤蜊来的。啊，这个这么大，又来一个。又来一个，喂，哇，2个。这么多，搞得我的腰好痛啊！这里排着队搁浅，你看，哦，这么多，哇塞，这里还有，你看，这里都是，啊，这里也是排着队来，哦，这里还在说。啊，你看，就白白的。我们这里的蛤蜊特别多的，在乡下挖的人很少，又大又多。这里有2个螺王，一般之前看到的话，它们都是装在沙子底下很深的地方，但是今天它们平躺在这里，估计是在捕食啊。我刚刚看到它一张一合的，因为这浅塘里面很多小鱼仔，对吧？很多小鱼仔的，大吧？我估计2个都有1斤多了，这绝对是螺王哦！哎，刚刚还喷水了啊，刚才喷水了。今天是什么样的运气才会捡到2个这么大的螺王？反正今天就分享到这里，感谢大家收看，拜拜。